那么大家好啊，欢迎上每一节目哈。今天这集呢，咱们得讲个硬事儿哈。现在呢，真出大事了，是吧？真出大事了啊！为什么呢？白墙密事了啊！因为你知道我这种人一般不给你讲那些白墙密事，是吧？什么中南海的故事、白宫的故事，因为咱也不知道，是不是？咱也没到那儿听床去，咱也没那个消息，是吧？所以你说你问我怎么看，有些时候我也不知道我怎么看。那咱也不知道人真正怎么想的，对不对？那问题是为什么说现在又出大事了呢？现在真是出大事了啊！真出大事了。是吧？那么佩洛西呢表示呢自己要去台湾，对吧？因为这个4月份之前不是他说过一回嘛，啊，完了之后呢，人家呢就战略性的扬了，是吧？那你问为什么扬了呢？咱也不知道，是喜羊羊灰太狼，是吧？没准就一下就扬了，是不是？那扬了之后的话呢，这不就搁置下来了吗？就再也没说话了嘛，是吧？问题是现在呢又说话了，现在又表达又要去。对不对？现在又表示又要去了啊！完了，我说为什么我说这个跟这个白墙密事没关系呢？为什么呢？因为现在更有意思的事出来了，是吧？现在更有意思的事呢，不是说老太太呢要去哪儿，是吧？她要去这个台湾如何，更有意思的呢是白宫拒绝置评老太太这行为，为什么呢？说老太太那个办公室并没有最终确定。对吧？就说白了，最后要不要去台湾这个事儿是由佩洛西自己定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自己现在还没定，所以你问我怎么看，我也不知道，是吧？那发言人说我也不知道怎么看，是吧？反正他呢支持一中原则啊，当然他们说是一个中国政策，对不对？那说白了，那到底怎么看呢？这吵架了，老太太急眼了，跟太爷急眼了，是不是？这还是有可能的，是吧？为什么呢？就是老太太家出事了嘛，是吧？所以为什么发生这种事儿呢？可能你懂的，是吧？那人也都说啊，什么股神巴菲特，是不是股神索罗斯，是吧？你问我怎么看？我觉得人家老太太那是真股神，对不对？人家慧眼识珠，是吧？一眼一看，哟，这股真是好股，是不是？所以你们怎么看呢？人家不买，让人先生买，是不是？所以那问题是呢，这里边有什么秘密吗？这里边没有秘密，是吧？这个把心放在肚子里，这里边没有任何勾当秘密，这些都没有。为什么呢？人家慧眼识珠，对不对？人家为什么能赢钱？为什么人全凭人狠辣的手段，是吧？那独具眼光的这个观点，是吧？人家觉得一指，是吧？那真是这个是吧？点石成金，一指，我觉得它能涨，肯定能涨，是吧？所以现在呢，这不是稍微遇到点困境嘛，稍微遇到一点困难啊，就这么一点啊。那就是现在呢，这事儿呢，让人也爆出来了，就是让自己的先生呢去买这些东西，是吧？那你问怎么看呢？我觉得这里边没有什么秘密，是吧？只不过呢，现在出了点小问题，是吧？那就是去还是不去呢？对吧？我真的挺好奇的，是吧？现在去还是不去？如果他去了，是吧？这件事对于谁不是好事？对于太爷不是好事？为什么？那太爷不是等着打电话的吗？那我说句不好听的啊，你要是这事儿你都去了。是吧？那你就别说给太爷的那你就别说给秘书，是吧？问他什么时候能见领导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别谈这事儿了，别聊这嗑了，是不是？你连秘书你都见不着，对吧？因为之前这个对台军售1个亿，就有水手说，你看是吧？朱美玲让人对话完了，是吧？通不了话了，是不是？那你要佩洛西去的话，那更可怕了，那比这更猛了，是不是？那所以说白了呢，到底能去不能去呢？是吧？咱们也不好说，因为说实话呢，毕竟人老太太没给最终回复呢，是吧？所以老太太现在在干嘛呢？老太太现在是抛砖引玉，知道吧？人老太太啪一下把这意见扔到市场上来了，是吧？我说那意思，我8月份我必须得去，是吧？先把它扔出到市场上去，是吧？到底去还是不去呢？现在人家也不给你回复，是吧？完了让你猜，对吧？所以人家的特点是什么呢？就是你猜啊，在这个你猜的这个过程当中呢，到底是去还是不去呢？你猜就行了，是吧？万一去呢？是吧？万一不去呢？是吧？最后咱怎么办呢？我觉得也挺好，扔个鞋，对不对？扔个骰子，是吧？猜个钢镚儿，是吧？最后你看怎么看？最后就都是好事啊。所以在这个游戏当中啊，你说那条最终他要去了怎么办呢？他去了他也怎么办不了？为什么？这个事儿啊，玩到底一定是谁说话？一定是你蔡姐说话，对吧？为什么人家讲说名不顺名不正？则言不顺，言不顺则事不成，对吧？在这件事当中，要有人出来打撞天区，那是谁出来打这个撞天区？一定是这个台湾人出来打撞天区，对吧？所以美国到底应该在幕前还是应该在幕后？当然是应该在幕后了，
是吧？甚至是蔡姐是吧？一张嘴我就必须得台独是吧？一说这都是好事是吧？必须得台独是吧？他说完这个之后，美国人还得劝，哟，您可别是吧？不用这样是吧？这样呢，这个状态是对美国最好的，对吧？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只要能在幕后，他不出来说话，让台湾人出来说话，完了美国人才能选到底怎么看，对吧？今天是谁出来说话？今天是美国出来说话，今天是美国跑出来告诉各位他们到底要怎么选。那美国是吧，又要跟中国搞合作是吧，又要搞这种事儿，那说白了，那你是哪个是真的，哪个是你的真心的，是吧？那你说真心不变，那对于中国来说怎么办呢？那很简单，拉清单嘛，对不对？你没说嘛，你做了对中美关系不好的事儿，那怎么办？那就拉清单，对吧？你是怎么想的，那是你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，你怎么想你随便，是吧？至于说现在这白墙密室里是吧，说佩洛西老太太，比如一拍桌子跟太爷急了，太爷一拍桌子跟老太太急了，是吧？你们急不急那是你们的事儿，是吧？跟中国有什么关系？对不对？没说嘛，不见兔子不撒鹰，你们跟中国的关系好，是吧？能够解决内部矛盾，这些东西都能搞定，是吧？那这事儿就都是好事，就合作，对不对？那你说不行，必须得死磕到底，是吧？就是得死磕，不死磕不舒服，司机是吧？那个时候怎么办呢？那到时候就该磕就磕，对吧？我觉得这个其实还是蛮简单的嘛，对吧？至于你怎么想的，是吧？那这个就不用看你说什么了，那只要看你做什么就行了，对吧？那你说的比什么都好听，说的比唱戏都好听，完了一说做什么都没有，是不是？完了之后跟我这耍花枪，是吧？你也不用在我这耍花枪，你就踏踏实实看你的清单，是吧？到底是增长了还是缩短了，就成功了。对吧？那你到底是往增长了还是缩短了就成功了，那就行了。所以说白了，对于佩洛西来说的话，佩洛西愿意去，是吧？赶紧让他去，是吧？没说嘛，现在已经到了一个双方博弈，是吧？该翻牌的时刻了。现在人家说加棒，对吧？没说嘛，双方的合作基本上也谈的差不多了，是吧？该怎么说该怎么做都 OK 了，是吧？完你突然说，你说你有异议，是吧？你觉得这事儿不能这样办。那你觉得不能这样办，很多东西就又得重新谈，那重新谈就有重新谈的价码，是吧？为什么我说始终说对他不利？为什么？如果今天美国的通胀，比如3%，对吧？美国欠债哪怕10几万亿，对吧？美国现在这个存量也好，美国说的话语权也好，大得很，对不对？通胀现在9%，是吧？完了，经济的话呢，明年天天嚷嚷的都要衰退，是吧？没有什么更好的迹象，没有什么更好的方向，没有什么能够转变这个方向和这个营造更好环境的这么一个点。完了，这个时候说是吧，非要去，就是这么讲啊。咱讲一个最简单的道理啊，就是你到那儿你能干嘛去，对吧？你到那儿你是能谈什么，还是你能干什么，是吧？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蛮有意思的吧。如果你到那儿你能谈东西，是吧？你能干一些东西，那我觉得你想去没有任何问题。就你到台湾了，你能说什么，是吧？你跟台湾保持友好的关系，还是你承认台湾共和国，是吧？还是你宣布你认为台独是可以的？真正系在这个身上的主角是谁？是蔡英文，不是他佩洛西，知道吧？是蔡英文说台独，他们在后边这个局面当中才能做局，对不对？他们如果在这个局面当中不说，他们就没有能力做这个局。所以现在真正的关键在谁？在蔡英文，不在佩洛西。不是你美国去，这么说吧，我就这么讲，你美国比如说到了台湾，咱们讲一个最极端的啊，你美国说了，说我承认，是吧？中华民国为什么呢？为独立的国家，是吧？你讲这个，那问题在于蔡英文接不接？那还不好说呢。蔡英文明天接了，说我也觉得是，那行了。对吧？所以为什么台湾这个问题我对他非常有信心呢？这棋呢就是一盘死棋，对于美国，为什么？大陆离台湾太近了，你美国离台湾太远了，对吧？军事实力的此消彼长，这个能力是吧？你那个军演已经测算了无数次，当然你可以说了，每一次都是假的，是吧？你当然你怎么说怎么有，这都随便，对吧？但是问题在于呢，现实是什么？现实就是你有什么办法？对吧？你怎么解决这些问题？对不对？你想在这儿打仗，你现在不好打，那些导弹都瞄着这些基地呢，那些基地能不能够帮你？
能不能够起到那些是吧你认为的那个效果和能力，那这些都是很深的矛盾的，对吧？如果你不能是吧，那在这个方向你能不能做出一些作为？那你没有的话，那么最后就是什么结果？那就躺地嘛，对吧？那这个世界就这么简单嘛，一横一竖，最后就躺地。那你说白了还有什么可说的吗？那没什么可说的了，对不对？你在这个游戏里，你越玩，最后你是越失利的，越玩你是越失利的。为什么？你没有能够盈利的点呢，对吧？除非明天蔡英文说了，是吧？这个明天宣布要台独公投，是吧？那这还行，是吧？那除了这个，你说怎么说？老太太到底怎么决定的？是吧？那你问我怎么看呢？我觉得都是好事，是吧？这个呢，你问我说怎么说，我真得让消息飞一会儿，是吧？真不敢说，是吧？为什么？这要过去呢，肯定我得说啊，这个是吧？一定得去。现在的话呢，这白宫都拒绝置评了，是吧？你想一想，白宫拒绝置评，到底应该怎么看，对不对？因为因为我不轻易说这种东西，是吧？但是你看，如果按照那个红墙密事那个说法，是吧？这中南海里就发生什么事儿？是吧？那你说按他们那个说法来看，你说白宫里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是不是太爷和佩洛西俩人得聊？是不是？到底谁救谁，谁怎么行动，是吧？所以你问我怎么看呢？都是好事。这事儿让他先飞一会儿，这不说了吗？8月去嘛，到时候8月去不去，咱们不就知道了吗？是不是？到时候你们怎么看？都是一出好戏，咱就看戏就行了，对吧？真是，我不是说这东西说怕你不敢说。是吧？真是不敢说。问题是什么呢？你今天说了，他明天100%去，明天他说了啊，没这事儿，是吧？让消息再飞一会儿，是不是？等人办公室是吧？人办公室说人去不去，到底是搞了一个大乌龙是吧？到底是去还是不去呢？当然咱们看一看，好吧？那么这一节呢，先到这儿，看下一节内容啊。那么这一节啊，咱得讲点硬事儿了哈。现在真出大事了，是吧？那现在呢，这个 Twitter 呢去告去了。是吧？去告马斯克，因为马斯克不是说拒绝收购吗？首先你问我怎么看啊？咱们讲理，对吧？该不该去告呢？当然该去告了。那你不是回我吗？对吧？因为这个世界是这样的，你褒贬是买主，对吧？你可以说啊，我这不好啊，我那不好，对吧？你说我怎么不好都行，反正最后呢，你得成交，因为这个世界嘛，就是说买呢肯定是要这个降价的，因为估值嘛。是吧？股票这种价格，说句实话都是虚的。今天呢，它可能就值100，明天就值50了，后天没准就值200，对吧？那说白它都是虚的。那人家想买，进行这么大规模收购，是吧？那卖的呢，肯定想卖个高价，买的呢，肯定想卖个低价，对吧？那现在问题呢，就是马斯克要买，是吧？别人呢让一让也可以，为什么？因为只要我不成交，只要我不把我的股票卖出去，是吧？现在就算马斯克便宜买了。等马斯克一接手，是吧？完了，股市啪一下把这个股票打起来，那将来那时候我再卖，我这不但不亏，将来我还能赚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玩的都是常规操作，是吧？什么推的都是假消息啊，没有那么大的那个能量啊，是吧？讲这些东西，讲了一溜够了，是吧？那边拿计算器算的，说这要成交了，咱都是好事，是吧？最后马斯克突然说他不买了，对吧？那不买的话呢，你说怎么看呢？就跑去告去了，是吧？那跑去告去的话呢？那现在的话呢，就得玩这个法庭的这个博弈嘛，对吧？那说白了，走到这一步，你问我怎么看？我觉得呢，马斯克呢还是想去这个买的，只不过呢，他要玩这游戏嘛，3斗4斗的，是吧？玩到最后，他一个超便宜的价格去买，玩这个诉讼，现在签上官司了，是吧？那说白了，在这个官司，因为你说，比如说1审审完之后，人没准2审之后，人还能到更高的法院去告，是吧？拖了个好几年都没准都没问题，对不对？那问题在于，这一把 Twitter 必须要刚啊，因为马上就要到经济衰退的这个游戏当中了，是吧？在这个当中的话呢，是吧？这个如果他的这个态度产生软式，是吧？说白了就是，如果 Twitter 输了，那将来就谁买呢？就得贱价卖，对不对？没跟你说吗？就跟那个蓝半张似的，是吧？什么叫蓝半张？说这人呢是古玩行里的大拿，他只要看画看半张画，他就知道这画是真是假。对吧？你大拿给你看过来，说不要这东西不好，那他一说这东西不好了，那谁还会买呢？即便有人会买，即便你这玩意儿是真，是吧？那最后怎么办？你得卖个低价，对吧？只有这大拿说，哎呦，你看我也想买，他才能卖高价。现在不就等于他看完了，他说他不买，是
是吧？他说这瓶子这儿有瑕疵，这儿是假的，这不是真的，是吧？人说人不买了，往下一搁，说您谁愿意买，您谁买，反正我不买。他说那话了，是吧？那你们怎么看？那就理解就好。但反过来看的话呢，马斯克呢也要赢，为什么？对吧？因为马斯克是吧，毕竟蓝板正是吧，这个面子不能输。马斯克是一个什么人？是一个有所谓这个怎么说呢，象征的人，所以他本身就是这么一个人嘛。他是美国科技界的什么这个钢铁侠呀？你去看他跟钢铁侠有什么区别？除了他可能没那一身战衣以外，是吧？他所有的做法跟钢铁侠有什么区别？没有区别。打造一个所谓的这么一个科技达人的这么一个实力，是吧？而且就是点石成金嘛，对吧？他看中一个行业，他一投，这行业就牛了，是吧？当然了，他也投了很多行业没有牛，但是外界的人呢，都把他奉为这个投资界的这么一个跟教父似的。其实说白了，就是继这个乔布斯之后，他成为了一个门面，所以门面呢，自然就不能脏了，对吧？如果他输了，那他这光环就受损了，因为这个世界你知道。那一夜成神，那可能一夜就烟消云散了，是吧？昨天这个人还这个强如神佛，是吧？这动不动就特别有巨大的吸引力的，对吧？这个人就是说话就跟圣旨似的，明天咵一下大众就都不理他了，对不对？就他这一线之间，所以没说嘛，这 Twitter 你要是不买肯定是不行的。所以如果你问我怎么看呢？可能最后一告二告，对吧？反正双方你来我往，告来告去，告到最后呢可能会和解。而和解的最终结果是吧？如果是推特作价卖，那么马斯克的最初的目标就达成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说这个你要卖是吧？他就说他不买，他说你不值是吧？完推来阻去，最后官老爷一拍桌子，哎，行了是吧？差不多交易就得了是吧？如果按差不多交易就得了，那最后谁赚了？那当然是马斯克赚了，对吧？因为你推特再卖的话，你要卖不上高价。是吧？那你怎么办？你只能贱价卖了，对吧？那这样的话呢，其实从某种角度来说的话呢，还就凑合，是吧？属于双赢。为什么？因为毕竟卖成功了嘛，对吧？如果法院上来就判，是吧？这个推特赢，是吧？马斯克输了，完了还得按照这个之前那个价格，比如说按照之前那个事儿去成交，是吧？那马斯克就输了。那反之呢？这个法院说这个不用买，是吧？这是自由市场行为，对吧？不用强买强卖。对不对？就到最后一刻，交易到最后一刻跳票了，是吧？这个东西没事儿，正常的，是吧？市场经济行为，那推特就惨了，是吧？马斯克就赢了，是吧？所以说白了，现在呢，这个拿人钱财如杀人父母，是吧？你把推特弄的价弄得那么低，对吧？你把人逼得那么低，那问题是人家将来也不能说默不作声啊，对不对？那毕竟后边都牵着好多人呢，那投资人呢？对吧？那投资人背后那都是理解就好的人呢，对吧？那政商关系在西方这套游戏里，它就是这样的。那说白了，这个你也不能让人纯赔了呀，对吧？那你让人纯赔了，人家跟你过不去了嘛，是吧？所以如果你问我怎么看呢？那么如果最后法院判，是吧？这个必须买，但是必须呢最后得这个降价买。那说句实在话呢，这人家这招呢就算玩成了，知道吧？马斯克这招最后就玩成了。反正这种事儿呢，就是敲鼓吸髓嘛。是吧？最后法院判是吧？那最后达成合意的买，肯定是要降价买，对吧？如果是这样的话呢，也就算凑合是吧？皆大欢喜啊。那如果不是这样的话，是吧？是直接就这么算马斯克赢是吧？那就理解就好。马斯克要是输了，那还麻烦大了呢，是吧？为什么？马斯克身上有很多光环，这倒是不假。但问题是现在已经7月了，是吧？上火星什么时候上啊？我记得是24年，说24年去，对吧？之前不是也说了吗？他生一堆孩子的事儿，他不说要去这火星吗？是吧？那应该是22年把物资发过去，因为从地球到火星是需要时间的嘛，对吧？2、3年了得，所以现在发这个物资到火星上，到24年才能发人，是吧？现在还能不能发？对不对？现在还能不能发？所以马斯克是一个什么人？是一个不停需要嗨的人，这一点我也是吧？并不是特别看好马斯克的原因，他是一个特别需要嗨一点的人。当马斯克呢是一个寂寂无名的人，他是一个突然乍现的人，这个时候呢，对他的状态当然是最好的，因为他那会儿吹什么都行，对吧？那会儿玩 SpaceX 的时候，是吧？那刚开始玩的时候，就算他失败了，市场也会给他很多的包容，是吧？
那么为什么呢？因为毕竟呢，是吧？美国需要这样的人，但他现在已经成了，是吧？已经成为所谓世界首富了。那在这个过程当中的时候，是吧？那他如何让这个嗨点始终持续？那这一点确实说实话是挺难的，对吧？那一天嗨容易，那天天嗨那就挺难的。问题是你每一宝都压中，怎么可能呢？你能声名鹊起，是因为你在历史当中压中了一宝，对吧？你压中的最大的宝是什么？其实他压中的最大的宝，就是 NASA 和他们这个矛盾呢。为什么会需要他这个白手套？不就是因为洛克希德马丁，是吧？和波音他们的这个联合公司要价太高了吗？所以对于 NASA 来说 ，NASA 需要这个白手套，他才有这个玩的空间嘛。对不对？那这个是他的要压的这一宝嘛。完电动车的话呢，是他买了特斯拉的技术，是吧？然后借用这个技术，正好加上了一个新能源这个时代要到来的这个风口，所以他压中了这个宝，对吧？他其实压中的宝也不是说没有理由的，对吧？所以现在你问我为什么他要现在压这个宝，就是他在经济衰退面前，他继续要维持这个形象，点石成金。他通过维持这个形象，最终目的是要告诉别人，投他是最值的，选择他是最有价值的。因为你只要选择了我，是吧？那么我在这些交易和我在这些游戏当中，是吧？我是具有魅力的。我投什么行业，我投什么方向，你放心。你选择的是谁？选择的是我，是吧？你只要选择了我，你就选择了正确，对吧？你只要选择的是我，你就选择了正确，对吧？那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就是人家的玩法呀。对吧？只要你选择我，你就选择了正确。那所以大家选谁呢？选我。那到那个时候，股票比如出了问题，是吧？经济衰退了，出了问题之后，那么那个时候就都选我，那我就没有问题了。等我没有问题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再怎么样，我再逢低收购去。为什么？那你们都不行了，是吧？你们都出问题了，那这个时候就该看谁了？就该看我了嘛，对不对？这就是人家玩法嘛。等你们都不行了，你们看谁？你们肯定就看我，是吧？所以在这个游戏当中的话呢，马斯克也好，是吧？玩这个游戏的这些人也好，都希望把他打造成为什么这么一个明星的形象嘛，对吧？只要他仍然是这个明星的形象，只要他仍然是最哈拉少的人，是吧？那他这个游戏就能始终去玩，对吧？那想要始终去玩，对吧？对他来说的话呢，赢面稍微来说还是稍微大那么一点点。毕竟呢，完全不买，这是他赢的点，是吧？完了最后呢，和这个对方呢达成交易。是吧？交易的结果是什么呢？是各退一步。完了之后呢，这个以低价去买，那等于还是他获得了收益，是吧？唯独有一个就是这个判他输，是吧？必须得按照之前价格买，是吧？或者必须得买，那这个呢，Twitter 才能赢。所以这些东西的话，对他来说难度确实有点高啊。对 Twitter 来说难度确实有些高，是吧？所以接下来就要看怎么判了啊。当然了，这一切呢都透露出一点，是吧？所谓让市场啊决定，是吧？那我就这么说，马斯克有没有资格决定不买，对吧？所以如果最后的结局是这事靠法院判，是吧？那你们怎么看呢？那都是好事。所以马斯克呢，现在到底是怎么玩的？内心里怎么想的，是吧？反正我觉得不管怎么样，他绝对不能输掉什么，输掉自己的这个身上的光环呀，是吧？只要光环不丢，是吧？那剩下的事都好说话。那光环要丢了，那就输麻了，啊。所以接下来的话呢，还有乐子看。那接下来怎么样？接下来看这场大战他们怎么玩，是吧？好玩着呢。好吧，那么今天这一集呢，这里谢谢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话呢，可以点开右脚金小铃铛。有个值得分享的话呢，今天分析。那么今天这一集呢，就这里谢谢收看。